说法让他很不高兴。怎么问就是闭紧嘴，难道是认清自己又失言？为了北部女患者按24例，柯 P 又把台湾跟中国拿来相比。我们常常在讲大陆这样，后来想一想，台湾跟中国同一个酱缸泡出来的，常常它逻辑都差不多。跟中国比喻为同一个酱缸。我之所以讲说地方政府一定会知道。因为它是第一个通报的入口。听见跟中国同个酱缸说，陈时中直接嘴角失手。毕竟台湾防疫绷紧神经，岂能跟中国的失控场面相提并论？始终是说，就是地方一定知道。其实没有，我就不知道。我是觉得说不太高兴，不敢讲。然后要逼着大家讲说我们洗，我们洗的把人大家要把责任扛起来。陈时中罕见动怒，要柯文哲负起责任。网络拿两人来对比，一面倒支持陈时中。陈时中为了防疫不眠不休，每天坐镇开记者会，结果还被柯酸跟中国素质差不多。网友暴动，中国官员素质哪有好成这样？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搞政治？柯文哲根本是状况外。把压力转嫁到隔壁县市，既不专业，其实也不太道德。王定宇话讲得不客气，但柯心腹蔡壁如可不这么认为。可能是那个卫福部部长他压力太大了。之前市长去讲了收留的地点，他也不高兴。市长回答第24例在哪里，他回答不知道，他也不高兴。收容地点跟按24例轨迹，按照法规本来就不能公布，柯文哲却打着公开透明的大旗，得不到满意回应，当机立委就推使陈时中不高兴。才找茬，防疫当前恐怕少点政治口水，比较实际一点。三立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